虽然没有去年那么多，但也还算不错。昨天20几度高温，今天降下来了，然后刮大风，那个风好大呀！刮了一天，看那个云动的好快啊！今天天气真好。哦，我正想拍一下这个风，就看到一个帽子都还没戴上呢，就在路边，这个还挺好。哇，这个风大的能把人吹跑。哇，这个有点难看，就不拍它消了。解剖了一下，全是虫洞，只能戴脚环。哇，看这风，这个风蚊子应该都飞多嘛。渗水能力实在太强了，就下了好几天的雨，就一天晒了一天，好像全都已经干了。风大吹落了很多这个种子，然后粘在这个蜘蛛网上面，能看到这一片全是蜘蛛网。嘿，发现一个小不点。往下一看是白白的腿啊！不小心说话了，放回去重来。质量不错，可以带走。我就知道这一片应该还有。哇塞，这里寄邮菌也很好哎！哇，之前这片从来没过来，我得到附近再看看有没有。哇塞，这一片居然没发现。前面那些乱七八糟的蘑菇都不能吃啊！这里有一颗超级大的长大的牛肝菌，哇，已经老了，哇塞，软的不得了！哇塞，这一片太棒了，这一片。这块很硬，一定要轻一点的。今天天气也挺好，风也挺大，我这边给它消了再回去吧。这片这个橙色白腿、橙盖白腿的这个油饼牛肝菌，特别多，就成片的看。是我们也不吃它，不然真的是这个不可能没有，每年都有。包括那里水边那里这边望上去，如果你要采这个牛肝菌的话，那真的是采不完。哇塞，又有一片钻过来就有，我之前还从那个方向过来过，但是没有发现这片已经长得很大了。哇，这个肉质还挺厚啊！如果那一大片今天来采的话，都可以长这么大了，但是可能就不是我的了。这根部还挺粗，今天就给它赶尽杀绝，不留后患，不然人家看到了以后就知道这里有了。它没有苔藓，就在表面上长出来，就特别干净。实在是真的有点抽筋了。哇塞，非常的肥呀！就有时候在你身边，你不一定能找到。我手机支架哪去了？我的天哪！我服了，我绑在这上面，手机支架怎么不见了？我每次出来都要掉样东西，我也是服了。那个支架是黑色的，还不好找。我在这边原地转了10分钟都没找到支架，我真的是服了。哎，天哪，又损失了。那这里树下面都开始出了
这个山坡的自由军快长啊！有的时候就是恨发现的太早。这个树林里面，这里全都是，实在是太小了，都懒得抠它。哇塞，这里一大片呢，但这个树又不好走，拍都没办法拍。希望它这一片不会被发现嘛？你看远处全部都是，这一大片，这是全部都是。踩了边边上的几个，之前一直在那边踩，然后就没有时间往里面走。今天先不踩了，我们先往里面走走看看。如果有新的一大片就好了。前面有一小片其他的蘑菇，哦，长满了。如果有一小片这样的自由金该多好。那个黄色的是吗？哎，是的。这里就有一条类似像小路一样的，它老喜欢长在这种硬的、比较硬的地面。哇，这一簇还挺好的。哇，那个坑我又看到了。哇，这一簇真好。但是有点干，下那么多雨还是干。哇，哎，好像不是，像是齿菇，是齿菇，跟自由金颜色很像。齿菇就是反面都是那个尖尖的，是这样的。不想要了。这个齿菇我们不太喜欢吃，吃是还挺好吃的，因为它，哎呀，这个好容易掉渣渣呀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看那边有一颗牛肝菌，牛肝菌已经老了。太老了，这个不行了，这个肯定是啦。这个好还是嫩着呢。我出神入化的刀法。这个还可以啊，有的时候就虫子在中间那一层。我感觉应该会有点虫子，算了，回去再说。哎，就是要过来，一定要走到尽头呀！有的时候真的是不能少走一步呀。看，又有新大陆了。视频太长了，好激动呀！下次继续。